别薛华，唐·王勃。送送多穷路，惶惶独问津。悲凉千里道，凄断百年身。心事同漂泊，生涯共苦心。无论去与住，俱是梦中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送了一程又一程，前面有多少荒瘠艰难的路，踽踽独去，沿途问路时，心情该是有多么的惶惶不安。在这迢迢千里的行程中，唯有一颗悲凉失意的心作伴，这简直会拖垮人生不过百年的孱弱身体。你我的心情都是漂泊不定，我们的生活也是一样的辛酸凄苦。不论是离开的人还是留下的人，彼此都会在对方的梦中出现。再读一遍，别薛华，唐·王勃。送送多穷路，惶惶独问津。悲凉千里道，凄断百年身。心事同漂泊，生涯共苦心。无论去与住，俱是梦中人。